OK，欢迎回来，卡通农场。哦，进错了，不好意思啊，这怕剪掉。OK，这个，那就来看看我的花园啦。大家看到吗？一进来就是很多的番茄、青番茄啦，还是玫瑰花。之后呢，就到一些草丛的地方，你也可以在这里玩捉迷藏之类的。然后就到一个大番茄地带。滚滚滚滚滚，你就会来到这个是臭豆。如果呢你想赶走你的妈妈呢，你就来这里灌几下再回家咯，你妈妈就会臭到走咯。那这个东西看到吗？胡萝卜。如果呢你家有兔子的话，你就不用喂它吃东西哦，它就跳过来吃的。在那之前，它必须经过这个臭豆乐园。那这个是什么呢？就是蒲公英，知道吗？蒲公英。我种了很多蒲公英哦，风一吹，噗，这里的胡萝卜全部不用要了，就这样子，就是我的乐园。欢迎来到我的乐园，耶！六，走开，回去。那么就继续收看卡通农场哦。看到吗？你们看不懂啊？那么就换日本字啦。卡达基吗？没有怎样啦，日本字你们又不是看不懂，是吗？日本字很容易看到的嘛。警告，此作物是最后的，你要使用吗？不要。那日本容易过英文很多啦。这个，what？又是要那个死人臭豆，ちょっと待って，ちょっと。那你们觉得日本字怎么样？还 OK 吗？帮助一下啦。那么我们的这个烤肉鸡我就做好了。看吧，这培根，这个培根啊，是猪做出来的啦。What？断网？哟，不要啦，我要玩哦。等等。好，我就换回简体中文了。OK。哎呀，不好意思啊，因为呢，某些原因，一些原因这样子，我之前那个账号就没有了。啊，心痛？会心痛吗？不会啦，不会伤心啊。我之前养的猪啊，我之前养的牛啊，我之前种那些东西啊，我的 BBQ 机啊，全部不见完啊。看我的等级现在才6啊，我东西还没升好的，本来全部都已经升好了的，但是呢，因为发生了一些事故了，所以呢，我就必须重新来玩过。讨厌哦。我以为我会哭，但是我没有，这何尝不是一种领悟？哎呀，没关系啦，就重新来玩过咯，反正也是没办法啦。我哭吗？没有啦，不会哭了我哪里会哭？我的猪啊，哎呦，我的猪，我的牛，
个礼物，我都没有买过，哎呀，辛苦啊，好多礼物，呵呵，真的是啊，哎呀，没关系啦，反正是新的一年嘛，新的一年新的开始，那么我们的卡通农场也要有一个新的开始啊，那焕然一新咯。说到这里呢，我的东西全部都在弄过了，哇，我数据明明砍了很多的，又要砍多一次啊，我的朋友也没完了，哇 ，OK。知道我要做什么吗？现在，你知道我要做什么吗？很简单，很简单的事情。啊，看到吗？哎，等等，知道我做什么吗？现在，看到吗？那，又重新玩过？不可能啦！又重新玩过吗？慢慢等啊，新的一年新的开始。那么，我们的手机也有一个焕然一新的时候了。对啦，焕然一新。OK，让我们手机也一起跟我们焕然一新哦。OK，完美。那谢谢大家收看哦，拜拜。进啊，真的是。